今天我们不聊什么高深的理论，我们直接来看一份真实的法院判决书。这份文件呢，它揭露了一个可以说是让很多无辜卖家血本无归的一个加密货币骗局。你想象一下哦，你好端端的卖了一笔加密货币，看到钱进账了，心里正高兴，结果下一秒，啪一声，你的网银 App 直接跳出通知，账户被冻结了。更惨的是，你还接到警察的电话，说：“先生，你现在是洗钱案的嫌疑犯哦。”是不是觉得超扯？很多人都以为在 Web3 的世界啊，就是买币的人会被骗嘛。我跟你说，大错特错。有时候啊，卖家才是那个最惨的受害者，而且他们不是被诈骗集团骗钱哦，不是，他们是被一个可以说是有点问题的司法系统给直接套牢了。好，我们现在就来好好聊一聊这个陷阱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好，我们来拆解一个。哇，这个骗局真的杀伤力超强，而且非常非常狡猾。它就叫做三方诈骗。我们会用一个真实的案例，主角是一位场外交易的币商，叫武兆，用他的故事带大家一步一步看穿这个手法。你看哦，这个骗局要成功，它需要3个角色，但最扯的是什么？就是这3个人里面有2个是完完全全的无辜者。一个就是那种被爱情啊、投资话术骗得团团转，把身家都赔进去的受害者。那另一个呢，就是像我们今天的主角武兆一样，一个什么都不知道，只是想做点小生意的合法卖家。所以这个手法的核心到底是什么？其实很简单，它就是利用一个时间差。什么时间差？就是加密货币转账超级快，但传统银行系统反应超级慢的这个矛盾哈。好，你看骗子怎么做？他会同时跟受害者还有币商聊天。他先骗那个受害者说：“你把钱新台币哦汇到这个账户。”然后他一转头，马上跟币商说：“钱我汇给你咯。”然后要求币商马上把 USDT 打到他的钱包。那你想想，币商这边他一查账户，钱真的进来了耶，金额也对，那当然就把币放出去了嘛。结果诈骗集团一拿到币，咻，人间蒸发。然后真正的灾难现在才开始。那个被骗钱的受害者，他发现不对劲，一定会去报警嘛。那警察一查金流，这笔赃款最后流到谁的户头里啦 ？Bingo！ 就是我们那位什么都不知道的币商武兆，所以他的账户砰，马上被冻结，变成警示账户。他整个人就从一个合法的生意人，瞬间变成洗钱的嫌疑犯。好，那接下来事情就进到了下个阶段，武兆就这样莫名其妙的被送上了法庭。他心里一定想说，我做生意这么规矩，我一定可以说清楚讲明白，还我清白。只能说他太天真了。你看哦，武兆在法庭上，他拿出了所有证据，证明他已经尽力了。他有做 KYC 啊，就是那个身份验证嘛。我们从法院的文件里面可以看到他跟买家的对话，他很明确的要求对方要提供护照。结果呢，法官说你这个只是形式上的 KYC， 法院反而提出一个我个人觉得啦，根本是上帝标准的要求。他们觉得武兆应该要做到实质的 KYC， 意思就是说他应该要去查清楚这笔钱它真正的源头是从哪里来的。这不是在开玩笑吗？你等于是要求一个普通人去做金管会跟警察才有权利做的事情啊。最后法院就用了一个法律上的大帽子扣下来，这个概念叫做不确定故意。讲白话一点是什么意思？就是法官认为，武兆，你做这行这么久，你应该要想得到，你的交易行为很有可能会被犯罪集团拿去利用吧？而你既然想得到，你还继续做，那就代表说，就算真的发生了犯罪，也没违背你的本意啦。哇，这个逻辑你听得下去吗？好，
如果你觉得刚刚那个逻辑已经够扯了，接下来这个数字会让你觉得更荒谬。法院最后判决下来，说要没收5兆的犯罪所得。来，大家猜猜看是多少钱？答案是新台币946元。对，你真的没听错，就是946块，连1000块都不到。他的律师当然就在法庭上反驳啊，说法官大人，这946块根本就不是利润，这只是交易过程中的一些手续费加总而已哈。这就带出了一个最根本的逻辑问题嘛。你觉得世界上有谁会为了赚这点连便当都买不起的零钱，然后去冒着帮人家洗几十万几百万黑钱的滔天大罪的风险？这完全不合理呀。5兆这个案子真的是一个非常惨痛的教训，但换个角度想，他也用血泪帮我们整理出了一份这个币商的自保手册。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我认为是每一个有在做场外交易的朋友都必须要刻在心里、刻在 DNA 里的保命守则。第一条也是最重要、最关键、最不能妥协的一条铁律，就是汇钱给你的那个银行账户上面的名字必须绝对要跟你正在跟他聊天，而且你已经验证过身份的那个人是100%同一个人。我再说一次，100%，一个字都不能差。对，你没听错，就是零容忍。你必须非常铁血的执行这个规则，没有任何例外。不管对方跟你掰什么理由啊，我朋友帮我付钱啦，我现在不方便用我公司的账户转给你，通通不行，一律拒绝。只要名字对不上，二话不说，立刻取消交易，钱退回去。你只要做到这一步，我跟你保证，整个3方诈骗的结构就直接被你给破坏掉了。好，那万一，我是说万一哦，你真的这么倒霉，还是走上了法庭，你一定要记住一件事，在台湾的司法实务上，很多时候证明自己无罪的责任会落在你自己身上，所以你的交易证据就是你唯一的救生圈，你唯一的防线。所以你必须要像强迫症一样，巨细靡遗地保存所有记录，每一段对话记录，每一笔交易的 ID 都不能少，最好是做成像现在画面上这样。这张图是我们从真实的法院卷宗里面调出来的哦，一份超级详细的 Excel 表。你看，它连每笔交易的日期、金额、手续费、收益都算得清清楚楚。你做到这种程度，到时候上了法庭，检察官要质疑你的犯罪动机时，你把这份表丢出来，这就是核弹级的证据，直接证明你是在正当经营，不是在搞什么洗钱。好，说了这么多，我们最后来总结一下，从5兆这个血淋淋的故事里，我们到底该学到什么？我想最重要的 takeaway 就是这句话，在 Web3 现在这个可以说是法规真空的灰色地带，你光是当一个善良的好人是不够的，你必须要当一个懂得留下证据保护自己的聪明人，因为我们的司法体系它不应该成为诈骗集团拿来陷害无辜者的帮凶，更不应该变成扼杀创新的屠刀。所以这整个案子其实也留下了一个我觉得在数位时代非常值得我们去思考的大问题，就是你觉得在网络上卖东西的卖家，他到底有没有义务要去调查买家付的钱干不干净？这个责任的界限到底在哪里？我们非常想听听大家的看法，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们一起讨论。好，那也请大家继续关注我们。下一集我们要来拆解一个更恐怖、更难防范的，就是最新的 AI 换脸跟语音复制诈骗。我们下次见。